Hello，朋友们好，我是苏州浩宇。今天我们来修一个英泰的X580的显卡。这个显卡据说是在闲鱼上买的，开机直接花屏，已经影响正常使用了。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位小哥的具体留言：显卡能点亮，但花屏黑屏，希望能修好，顺便检查一下，看看是不是显卡刷成了580。既然是能开机的显卡，那我们就直接上测试软件，看一下能不能测出显存损坏的位置。一开机，我们可以看到屏幕直接花了2条竖杠，进到这里是全花状态。一张很奇怪的显卡，不管怎么试，最终显卡测试软件都检测不到核心，没办法去测试。那这种根据以往的经验，像2条竖杠都是在最后边。如果没猜错的话，应该就是最后一颗显存出了问题。那我们就先把这一颗显存加焊一下，看看具体是什么情况。软件也测不了，这个也没办法，只能先试一下。这种显卡，第一颗显存和最后面这颗显存也是维修率是最高的。根据屏幕上2条竖杠的位置，现在我们先加焊最后面这一颗显存。加焊完成了之后，我们再来开机试一下，看看还花不花屏。现在屏幕已点亮了，我们切换过来看一下。现在我们可以看到屏幕已经不花了，那我们再测一下，看现在能不能认到这个显卡的核心。我们输入命令检查一下，这次能认到了，我们可以看到它直接通过了。那我们查看一下结果，像这种出现绿色的这种 pass 页面，其实结果肯定是都正常的，不会有什么问题。我们翻到最后一页，可以看到现在检测结果都是正常的，已经没有报错信息了。这张显卡呢，刚才在维修的时候看到了它的显卡上的编号，对应的应该是 RX470的显卡，并不是580，应该是470给刷上去的。像这种显卡一般来说都是商家故意刷上去的，为了卖一个好价格，像460、470、570之类的都刷成580去卖。喜欢捡漏的小伙伴，如果在闲鱼上买这种 AMD 的显卡，还是要擦亮眼睛，以免上当受骗，买到这种被刷成580的显卡。罗大师现在跑完了，我们可以看到现在是129000分多一点，13万分不到。那我们再跑一个甜甜圈，看一下核心温度。我们可以看到核心温度现在最高温度也就在76度，这个是属于正常的。